家好，现在修了一个那个开放式的啊，这种开放式的那个抓马柜，然后呢，它这个是什么现象呢？就是咔嗒咔嗒响，像这种咔嗒咔嗒响的话，都是这种start relay 坏了，然后呢，像这个的话是那个 current relay，OK。这个的话，到时候我来讲一下这个是怎么工作的。你看它这个用的那个 capacitor 特别大，然后呢，我就给它用了一个3合1的，因为它这个特别大。你看啊，我来让大家看一下，它是低压的，然后呢，反了，看一下啊。你看，它是165，然后呢324、389个 microfarad 的 ，OK。它为啥放那么大的呢？你看啊，这就是一般的抓马柜和一般的抓马柜还不一样。你看啊，它这个设计和那个 walk-in cooler、walk-in freezer 是一模一样的，你看，它那儿有一个。它那有2台，你看那一台特别脏了，那一台应该那个散热器洗一下了。然后呢，它这个我刚看了一下，这个还挺干净的。因为估计是那边人，因为这边就到头了嘛，人可能来回走来走过去，那个灰尘，它那个比较少，那边比较少。OK， 你看啊，你看到没有？那儿有一个，那个 receiver 看到没有？那个一个 receiver， 然后呢，这边是个压力开关。你看啊，我等会儿讲一下这个。你看那有一个 TXV， 看到没有？那个 TXV， 那个就是 TXV，OK。你看它这个设计的，就是和那个 walk-in cooler、walk-in freezer 是一样的，但是它用的是134的氟利昂，然后呢，和 walk-in freezer、walk-in cooler 还有一点不一样的，就是它用低压来当那个温控开关，所以呢，这种的话你最好不要调它，你最好不要动它。你看到没有？它是用这个压力开关来作为开关，作为那个温度的开关。因为它这个是开放式的，所以呢，我就是不要让客人看到你在那儿巴拉巴拉巴拉，然后在那儿说呢，然后触摸芯子可能会溅到里面，所以呢，我就回去之后我给大家讲一下，这个就是利用低压开关来当温度开关，这种的话一般的话你最好不要调它，你最好不要动它，除非它有问题了。这个和 walk-in cooler、walk-in freezer 就是设计基本上一样，但是呢，这儿就是它这个稍微不一样，它这个用压力开关当温度开关，就是来那个啥的，来那个控制上面的温度的。然后呢，这个我刚才让它运转了一下，然后运转了2次，就是它停一下，这温度到了之后，温度是在37.5度左右，然后停一下之后呢，然后呢，大约就在38度，然后它设的这个就是那个 differentiation， 那个温度特别小，所以呢，这个它会来回的，就是来回启动，所以呢，这就是为啥它这个他说原来的已经烧过一个了，所以呢，我就干脆就直接给它换成这种3合1的，因为它这个current relay 啊，它可能里面哪儿可能那个就是我到时候单个的时候讲一下，它里面有可能哪儿给弹住了，它已经烧过一次了，所以呢，我就干脆就给它直接换成一个3合1的，就是那个这 subcode 3合1的，然后呢，它包括start capacitor， 包括这个是个 relay，
包括一个 overload，OK，3合1的 OK。然后我刚放了一下，没有任何问题。这个的话，具体它是怎么来控制的，我回去之后讲一下，因为不要影响别人生意。它现在是看，现在正在往下走，它这个设计太不好了。它这个是开放式的，你看，它这个是现在天有点凉了，你要天热的话，它一直开着的，看到没有？它这样一直开着的。然后他说那个晚上的时候都要把它关掉，然后把这些盒子再拿走。所以呢，它这个设计不好。这个是那个什么？你看到没有？它是自己设计的这样。OK，这个我回去讲一下，就是怎么样它是利用这个压力开关来当温度开关的。OK， 这种的话最好不要动它，它这边这个还挺新的，这个不是挺新的，挺干净的。看，因为它这个在头上嘛，看这边的这个还看挺干净的。看，那个就是 TXV， 看到没有？那个 TXV， 然后放氟利昂的，你看它这边稍微有点结冰，看到没有？因为134的，然后它那个温度的话，那边下来的，你看它另外一个，刚才看了它另外一个结冰结得特别厉害。你知道为啥我结得特别厉害吗？因为它一直在制冷，它温度那个降不下来。它降不下来的话，所以呢，它温度它就达不到的话，它就一直在那儿一直转的话，这样的话它没有机会化冰。所以呢，那儿你看这个 TSV 下面，看到没有？因为它没有机会化冰，因为它一直在转。你知道为啥一直在转吗？看到没有？哈哈。2/3都给糊上了，然后这样的话，就是你知道氟利昂的作用，就是把室内的，不是把室内的，现在就是把这个里面的热，然后呢转到外面来散掉，然后呢你现在这个的话，这个就是一个散热器，它散热不出来之后，它会把里面的热又带进去之后呢。然后这样的话制冷效率就差了，然后这样的话也就等于你原来是100%，现在的话只有可能30%了，所以呢它那个一直在转，它那个肯定是没有停下来，你看到没有？所以呢你看这个 TSV， 看那个 TSV OK， 然后你看这边这个 TSV。这个 TSV， 然后这个因为它这边可以停下来，温度到了之后可以停下来，所以呢，你看它只有稍微有一点点霜，看到没有？如果这个和那个也那么脏的话，它温度下不来的话，也会和那边一样。所以呢，这个的话大家一定要定期一定要定期清洗一下，用刷子刷一下也可以，因为它这个是日餐管，所以呢，你那个应该一擦用那个湿布就可以擦掉的，你看你那个一直记，你看上面有好多冰嘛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我刚才讲了，下次再对，因为它下不来，温度下不来，它没有机会化冰。我昨天晚上给他擦的，昨天晚上闭机下没擦，昨天我有看这个很脏。对，你这个关掉之后用水洗，你不要吃到这个店这边来了就可以。对，其实你这种是日餐馆，然后没有太多的油，不像中餐馆一样，你拿那个湿毛巾，然后一擦应该就可以擦掉的。对，因为它现在氟利昂的作用就是把里面的热带到外面散掉，你散不掉之后它又带进去了，所以呢你制冷效率就差了。它温度到不了之后呢，它就它一直转，然后它没有机会来化冰，所以你看啊。我昨天没来擦的，我昨天有看见的。OK。对。没擦。OK。我今天晚上给他擦。对。但是然后擦一下，他就是说这边。对，然后只要它有机会停下来，对，然后那个的就不会有那么多冰了。你看冰机就像我刚才录了一下这边。对，这边很干净，因为那个在头上嘛，
这个在这儿灰尘比较大。OK， 这个对，这不是什么技术，就你懂点这个知识，然后你就会省好多电，然后因为你这个压缩机它一直转，然后这样的话也不好。OK， 你看它马上就快停了，因为刚才是在35度左右停的，它应该马上停了，停。那个，所以我在问一下那个，像比如说那边那个，如果有一天坏掉的话，如果这个，这个不能用了，这不是买个新的，如果是可以，就是这样装进去。对，你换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它这个插这个怎么插？就是这样插的。对。它这个怎么插？对。这样插。对。这怎么插？那就对，那对，那个就不是叫把它 connector， 你直接很容易。对，你要知道什么原因的话，自己就可以换了。对，要你去你那边学一点。我现在也属于是你的粉丝。好，谢谢啊。OK， 然后等一会儿它就是有钳子拔出来，它停的时候，对，你可以用手晃一下也可以，但是如果松了的话，你最好用钳子捏它一下子，因为这种电的东西不能让它松，越松的话越容易烧。你看它现在等一会儿它在停的时候呢，你看，我听到那个压缩机声音稍微有点不一样了。你看它你这个是用压力开关当那个温度开关，对，它这个和我给你过来，你看那，看这个，看发生一个什么现象？你看那个霜，看到没有？看。对，你看这个霜正在往回退，它一会儿就停下。像你这种好像不好换，这种怎么换？这个的话，它上面也有说明。你教一下我吧。这上面有说明，然后你怎么换？你看，对。说明我们你那个是你最好手不要动它。我虽然把盖子给你放回去了，你最好不要动它。你把来的那2根线来的电，然后接到这2根黑线上就行了。然后呢，是上面有3根线，下面有3根线，然后呢有那个就是你连到压缩机上的，你看有那个白的、黑的和红的，然后呢，你看你就连到那个 start、common 和 run 上，然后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 power， 你看你右边的这个，然后就是这2根黑线，你就连到这个直接你插到这个电上就可以了。这个是电源线是吗？对。你看，你这个是接的。对。这个会比较简单。对，那会比较简单，但是呢，你如果是这个东西，这个 current relay 然后有问题了的话，你假如像你原来换过这个之后，然后后来又烧了，那就是这个就是它有时候卡住。你看，你要听一下，它里面有个东西在动，然后呢它会卡住之后，然后有时候就会把这个烧掉。对。然后呢，它一会儿就能停下来，一会儿就停下来。这一个换一个，一般能用多久？你看停下来了，温度到了，你看到没有？然后呢，这样的话呢，那个 TXV 也有技术化冰，所以呢，它就会那啥子，就不会有那么多冰在那儿。它这个温度到了之后又往下走了一点，36度。